事情发生之后，眼泪掉下来没关系，睡一觉你还是要擦干，要重新来过，一定要这样的。遇到了又怎么办？就像上一期我谈到一个断了脚的人，他要去祈求上帝好赐给的那个好的水，生命之水。有人就讲说，难道喝了生命之水脚就要长出来吗？他回答他不是，我不是要拿了生命之水，喝了生命之水把脚长出来，不是的。我希望上帝赐给我智慧，我喝了生命之水之后，我如果懂得少了一只脚怎么活下去，对，这是有智慧的，这是勇气的。所以尽心竭力孝父母，我们要尽心竭力孝父母。我们来谈到坟墓上的竹篮子，这是在一个地方的风俗。这个风俗的渊源是怎么来的？因为有一个人，他生活困苦，真的是要养活一个家很困难。但是父亲老了，人老了，说实在就是一种消耗，生病不可能再生产了。他说：“你要了解，做人一个根本，有这个家是他的年轻付出啊，才有今天的我们。我们更加要给他安养安养他的老年呐、给他的老年过得有尊严，过的日子好过啊。所以，但是当这个人生活困苦的时候，他要用减法的方式。什么叫减法？看家里哪个地方是不生产在消耗的，消耗之后又没有希望的，要先减掉。养小孩子也是这种消耗，但是小孩子消耗以后有没有长进？有会生产，唯一就是老人。结果他就将他的父亲用个竹篮子把他背到山上去，把他遗弃到山上。结果他的儿子就跟在后面，跟在后面。当他把爷爷丢了之后，连篮子把他丢了，他的儿子把篮子捡回来。他是偷偷的跟着他的父亲上去的。后来他父亲知道这个篮子为什么还在家里，他儿子就说了：“我把它捡回来了。”他爸爸问他说：“你把它捡回来干什么？”他说：“你用这个背爷爷到山上，以后我就用这个篮子背你到山上。”当下他父亲听了之后，非常的感伤，自己为什么会做这种事情，就赶快跑到山上去。他的父亲已经死掉了，伤心欲绝嘛。事后，这个当父亲的就非常的后悔，就把他的父亲背回来埋葬。埋葬之后，就用这个篮子把它盖在他的坟墓上面，成为纪念，时时刻刻提醒自己，提醒所有的人，今天这个老人的死是因为这个篮子，非常后悔。在坟墓上盖的这个竹篮子，也是成为后来整个乡里的一种风俗，用意就是在提醒所有的人要孝顺父母。所以这一章尽心竭力孝父母，他的第4段就谈了大孝要尊亲，其次是妇孺，其下是能养。大孝的意思就是它有2种解释。第一种就是说要尊敬父母，这是对内的；对外的就是要使父母受到世人的尊敬，对内
来孝敬父母，做到给他感觉，因为老人嘛，就怕人家没有尊敬他，没有看重他。你在孝敬他的时候，要涉世温，貌叔公，涉世温貌叔公，那种脸色要温和，那种脸型要有恭敬的那种感觉。那你的为人会影响你的父母亲在社会上有没有受到人家的尊敬？如果你做了好事，人家会说这是某某人的儿子，会受到尊敬啊。所以你宁愿多做一点好事。当记者来问你的父母亲的时候，你父母亲可以大大方方，说我这个儿子是怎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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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就可以受到世人的这种尊敬。因为大孝尊亲，尊亲有对内和对外。其次是扶辱，就是说不要让父母蒙羞。不管你从事哪一个行业，要非常小心。像最近职业棒球的选手，因为打假球，后来被抓到之后，记者就去问这个球员的父亲，那个父亲是百般的无奈，看到那种表情，有人到他家门口的时候，他就把手用这样铁门把他关起来，感觉非常的蒙羞，无脸见人的这种意思。你当公务人员不能贪污，受到人家知道之后，使父母蒙羞。给你读了这么多的书，能当公务人员的本身都是他的命格都算不错的，他才能当官啊。做生意的，你不能跟他倒钱，要讲求信用。当学生的，你在学校要听话，不能打架，不能被记过，使父母蒙羞。你当人家员工的，在公司的认真，重于公司，重于你的主管，使你的老板、你的长官对你的评分是非常的高，你的父母会可以受到尊敬。如果不好，相对就是蒙羞，就蒙羞。很多，不管你从事哪一个行业，包括你当老板的，你对员工的照顾、福利各方面都非常好，给所有的员工的父母亲也对你的崇敬，相对的，你的父母亲也受到尊敬，就不会蒙羞。如果你对员工刻薄，员工回去讲给他的父母亲听，全部的人，你的员工都在骂你，你的父母亲也蒙羞。所以，不管你从事哪一个行业，生产产品不讲求信用，做黑心的东西，害死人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事情不是做了就好，赚了钱就好了。你所害过的人，有形的你受到法律的制裁，无形的你会受到天力的制裁，还有你的灵魂本质，你会受到因果的制裁。别人所受的痛苦，以后你都要去一点一点去承受的，才会一种米养了百种人。为什么这么多的人？你一路上走过去，看到为什么这么多种的人？每一个人的命运都不一样。难道他们不想要有钱吗？难道他们不想要读书读得很好吗？难道他们不想要过好一点吗？大家都在想，真的好奇怪。上天是公平的，为什么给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？这是很关系到我们的灵魂本质里面所承受来的剧本。这个剧本不是别人帮我们写的，就是多数你每一次当主角的时候，你就写下去了。有人写到最后当禽兽，你看到了牛，